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耳根创作，头陀渊、小桃红为您播讲的《一念永恒》，后期制作平海林风，第867集斩肉身。此刻的山门内，铁蛋儿激动无比，哪怕眼前危急，可他依旧目中露出喜悦，身体振奋，似有了用不完的法力，可还是知晓分寸，明白不是那天人老祖的对手。此刻咆哮一声，全身上下出现黑色火海，那火海凝聚成他的模样，转身退后。而他退后的刹那，道和院的天人老祖右手掐绝界，顿时四周剑气猛地凝聚在了一起，形成了一把虚幻的大剑，弥漫了天意，如同天威向着铁蛋猛地斩去。对于正急速而来的白小纯，这道和院的天人老祖内心轻蔑不屑，尤其是那道紫光，他更是袖子一甩，顿时那剑气分散了一部分，直奔来临的紫光。可就在他剑气碰触紫光的刹那，这剑气竟瞬间崩溃，那紫光好似无法被阻挡，刹那间就呼啸而过。道和院天人老祖一怔，身体刹那后退，可还是被那紫光碰到了身躯，整个人猛地就震了一下，居然在那一瞬间好似被限制了身体，这就让他神色大变，内心咯噔一下的同时，白小春的身影瞬间就从远处骤然到来，直接就出现在了铁蛋儿的面前。铁蛋儿激动的大吼，目中的狂喜无法掩饰，在他感觉白小春就是自己的父亲一样，只要有他在，那么一切都可以化解，这是一种依赖，更是一种亲情。白小春刚一出血，猛地大吼一声，右手抬起，向着那来临的大剑直接一拳落下。这一幕被那道和院的天人老祖看到，内心一松，目中露出冰冷。那紫光虽诡异，可此人还是太年轻了，居然不是趁机来伤我，而是去碰触我最锋利的剑气，实在是招。可还没等着道和院的天人老祖内心话语说完，顿时他的眼珠子就猛地瞪了起来，好像见鬼了似的。只见那让他很是自信的剑气，此刻枪的一声与白小春的拳头碰触，可碎裂的却不是那只拳头，而是那剑气。这剑气好似撞在铜墙铁壁上，刹那间就分崩离析，轰然爆开，居然无法伤白小春丝毫，只能在这碎裂中扩散八方。这一幕让那道和院的天人老祖整个人都机灵了一下，倒吸口气，发现天意之力竟对白小春无效后，他失声惊呼，你也是天人。在他的声音传出的瞬间，四周所有听到之人都内心狂震，一个个目中都带着无法置信，而逆河宗的弟子则是立刻激动振奋起来。至于灵犀老祖以及血族体内的血系老祖，还有猴子兔子，也都是精神大振。而星河院与集合院的天人内心一惊，但杀意却更强，毕竟他们有三位天人。你找死！白小纯眼睛满是血色，他看到铁蛋身上的伤势，尤其是其脖子上触目惊心的疤痕，更是让白小纯心痛到了极致。此刻怒吼一声，他身体猛地就冲出，直奔道和院的天人老祖。道和院的天人老祖内心一沉，可他毕竟是天人境界，虽是凡道，但依旧有天人的傲然。此刻双手猛地掐诀，顿时全身上下剑气再次散开，而苍穹在这一刻也都有一把把大剑幻化，
洪明杰四足有十万以上，横扫八方，直奔白小春如雨般降临。这些大劫任何一道都可以让元婴重创，里面蕴含了道和院老祖的意志，如今更是取代天意，有天地之力凝聚，威力更大。而他要做的也不是直接将白小春斩杀，而是限制一下。此刻的星河月以及集合院的天人老祖也都急速而来，要三人联手最先斩杀这突然出现的，在他们看来威胁最大可却不自量力的白小春。可就在星河院以及集合院的老祖飞来，道和院老祖的十万大劫向着白小春呼啸而去的瞬间，白小春猛地一步走出，随着脚步落下，他的肉身之力在这一刻轰然爆发，不死骨大圆满的力量运转到了极致后，直接就展开了撼山状。以不死骨大圆满的肉身之力催发撼山状，这力量的暴增直接惊天动地，而白小春的速度也刹那间轰然爆发，整个人如化身远古的凶兽，直接就撞击而去。速度之快，甚至都让四周的虚无出现裂缝。眨眼间，在那道和院的老祖面色巨变的一瞬，白小春的速度竟超越了那些大剑。还没等那十万大剑落下，他就直接出现在道和院天人老祖的身前，狠狠的一撞，砰的一声，道和院老祖嘴角溢出鲜血，猛地倒退。可就在他退后的瞬间，依旧保持急速的白小春右手猛地抬起，不是握拳，而是拇指与食指散出惊人的黑毛，如同化作一个黑洞，似散发出震人心神的吸力，正是碎喉锁。刹那，正在退后的道和院老祖，他的身体猛地一顿，神色再度变化，内心惊惧时，白小春的右手已如闪电一般直奔道和院老祖的脖子而去。危急关头，道和院老祖根本就来不及思索太多，他不是没与天人交过手，可却从来没有遇到如白小春这样不但速度惊人，更是爆发惊人，尤其是那种气势凶残的同时好似铁血无比，仿佛要同归于尽般。这种疯狂若不理智也就罢了，可偏偏他在白小春的目中看到了虽是癫狂的杀机，但其动作居然计算得极为巧妙，仿佛其战斗本能。道和院老祖吸气时，脑海掀起滔天大浪，眼看危急，甚至星河院与集合院的老祖都来不及救援，他大吼一声，顿时那些本应该冲向白小春的十万大劫居然调转方向，直奔他与白小春的中间虚无而来，要去阻挡。刹那降临，十万大剑如骤雨轰鸣落下时，白小春目光一闪，竟没有去闪躲，任由那些大剑落在身上，右手速度更快，刹那就一把抓在了道和院老祖的左侧肩膀上，狠狠地一捏。通过碎喉锁爆发出的惊人之力，刹那就在咔嚓一声中将道和院老祖的左侧肩膀直接捏得粉碎，连带整个手臂也都刹那残废。凄厉之意从道和院老祖口中传出，他面色苍白，目中也露出疯狂，可在那疯狂的背后则是藏着骇然。他自从晋升天人后还从来没遇到如此大敌，此刻更是无心再战，他猛地吸气，竟不惜展开燃烧兽元的秘法，身体轰的一声急速倒退，要与白小春拉开距离。他可不想独自战白小春，只是几乎在他展开秘法暴退的瞬间，白小春毫不迟疑的就施展了不死劲，
顿时整个世界在他眼前好似都缓慢下来，唯独他这里不但如常，甚至速度更快，一瞬就冲出，刹那追上了施展秘法的道合宗老祖。而这个一幕在外人看来更是不同，他们只是看到白小春一晃，掀起的阴爆还没有完全爆开，居然直接就追上了道合院老祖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在追上道合院老祖的刹那，白小春右手握拳，狠狠的一拳落下，堪比天人的肉身之力，配合修为形成了第三次的爆发，轰的一声落在了道合院老祖的身上。道合院老祖狂喷鲜血，胸口都凹陷下去，整个人生机都暗淡了不少，神色中的骇然与内心的恐惧这一刻已经到了极致，他后中疯狂的就要后退。他在这一瞬清晰无比地感受到了死亡的气息，而眼下星河院与集合院的老祖也都急速赶来，可白小春之前的一连串的出手实在太快，如今他们眼看就要接近，可就在这时，白小春目中蓦然一闪，一股滔天的寒气瞬间就从他体内轰然扩散，直接覆盖方圆千丈，千丈内的苍穹刹那就成为了一片寒池，更是在这寒池内直接就形成了一面面寒镜，化作了九尊白小春的投影。这九尊投影刚一出现，就如闪电般直奔道合院老祖，速度之快，在那道合院老祖一声声凄厉的惨叫中，直接就从他身体内穿梭斩杀而过，轰轰之声回荡间，道合院老祖的人头陡然飞出，身体更是瞬间四分五裂，可他的元神却是不知展开了什么秘法，又或者施展了什么珍贵至极的保命法宝，使得在这绝命一击下没有灭亡，但也被重创的模糊暗淡，尖利的惨叫声中向着远处急速逃遁。此刻他满脑子都是肉身消亡的骇然与对死亡的极致恐惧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请您多多点赞评论，喜欢请订阅此专辑，转发到朋友圈，谢谢。